做完之后啊，一样啊，我希望怎么样？做这后面有六个按钮，啊，六个按钮其实都 VBA 了啊。其实主要的作用我 demo 一下给各位看一下。一，我希望大家有个清除了，我把这个都清掉。不过清掉之后，我希望一键就全部又恢复了，有没有？如果因为前面假设有资料要更新，我如果马上要恢复的话，按一下它就 OK。哎，特别注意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基本上哦。程式呢，其实很少，只有像这个按钮按下它的话，其实我没有做很多事情。程式大概就六行，这六行的话呢，有两行是回圈，for i 等于第二列到最下面一列，然后呢，丢公式到这是 b c d e 栏哦，所以 sales 的 i 列的 b 栏等于什么呢？把这个公式哈，把它怎么样？贴到这里面来就 OK 了，好，所以特别注意我这边给各位看一下，这边的程式哦，应该前面都写过，for i 等于第二列到最下面，这个应该没问题了哈，这写 n 遍了 next，那 b 栏的话就写成这样，b 栏等于什么呢？把这个公式哦复制一下嘛，贴到哪里呢？贴到我们的 VBA 这个后面这边双引号里面，那因为呢这个里面哈会有一个。改变什么改变呢？哎，名称不会改，但是这个地方的列号会改，所以列号会改的话，那我就把什么呢？把这个 A2 哈，把它改成 I，所以一样的方法有没有？那这边本来是2嘛，改成 I 应该还记得啊？怎么这个我就不再重做了？哎，然后呢，C 栏的话是102年的几率，所以这个应该也跟上面一样，甚至可以拿来。有没有改一下？OK，然后再来的话呢，哈，几率部分的话呢，在那个就D栏的话，这个基本上就是什么一样嘛？哎，你会发现就是这个跟这个变，哦，啊，这个的话呢，其实就是这个变而已，其他不变，所以一样的道理，贴改 i 改 i 改 i，这样的话呢，基本上程式都写完了，哎，所以中间就4栏，4栏就4行，所以以后我如果你不止4栏啊，你5栏、6栏这样就贴过去，OK 了，一下马上就把之前做的又重新就做一遍了，哦，所以这招其实还蛮管用的。以后的话，快速产生你要的那个报表资料的话，这招倒是还蛮值。那清除的话呢，其实你可以有两个方法，一个的话呢，哈，首先好，一个你可以用什么？用这个方法，我这边注解一下，就是你可以怎么样，把它全部都丢空字串给它。这个清除，不过这个清除哈，它会有个缺点，什么缺点？感觉哈，会有点那个，不过因为现在电脑太快了，以前旧电脑是它会一个一个慢慢清，你会看到好像跑很慢，但是现在的电脑因为它跑太快，然后没怎么差哈。不过我 demo 另外这个之前好像讲过，就是你可以写成另外一个方法，什么方法呢？用 range 什么呢？就是从 B2。到一栏的最下面一列，那一的话，当然我们原来写法，是一应该是到42号嘛，所以一的应该是43列。但问题如果将来哈，这个列号会变的话啦，当然如果理论上这个列号不变的话，你就直接写什么，直接写43，这样就可以。可是问题哈，如果未来这个列号会变的话，那你就什么，用向下追踪，有没有把这个向下追踪？放到这边来就好，OK，这个放到这里，但问题你不能直接丢哦，你要怎么丢？一把它删掉，要串到后面哦，所以要串后面的话，空白 end 空白，然后把它向下追踪这个有没有？其实这边或这边对吧？怎么拿这边来改？把这个有没有向下追踪到的列，把它串到哪里呢？串到这里就可以了。哎，这样的话呢，它以后哦。就会自己去追踪，到43过来就43。如果将来变成更多更少，这边会自己浮动。那这种删除的方法，我前面讲过，这个是，哎，嘛，这个是范围一次性，啪，全部都 OK。所以以后记得哦，如果你那个假设他做一样的事情，什么事情呢？就是如果全部都是清空，那你用这个就好。但如果个别都不一样，像这个每一个储存格都不一样的话。那你就不能写成 range 啊？range 的话呢，通常是全部都做一样的事情，
哦，比如全部都变成红色，全部变成绿色都可以。但如果你个别的话，那就不行，你就用 sales。哦，所以这个差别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哈。那后面的话呢，我们还有另外总共，哎，这个应该清楚嘛哈，哎，加工啊，再来的话就是什么格式化。那这个格式化我要做什么呢？基本上哈，因为我希望把那个哈，因为要签大乐透的话哈，可能要七个号码，所以我希望怎么样，在下课前我要抓到七个名牌啊，七个号码。那七个号码就是这些号码里面哈，排前七名的，所以我要抓到哪一个排名这个12号，对，然后再来呢，这个好了，21号。可是问题这样用眼睛看实在太麻烦了，所以我希望怎么样，借由 VBA 帮我一个忙，怎么样？条件就是一栏里面，如果它的条件是小于等于7的话，那我就把它的 A 栏把它怎么样涂个颜色，让我知道说啊，就是这个号码，就是这个按钮的作用。我说的是有个按下，有没有发现？哎，全部都变黄底了。OK， 啊，如果要清除了，等于这个清除当然只是做个有个互动哈。OK， 哎，全清掉了。哎，那问题这个怎么写？其实非常简单，第一个回圈，加一个逻辑判断，再加一个底色变更就好了。怎么写啊 ？For I 啊，特别注意哦，因为有些东西前面写过，所以我就直接来看啊。第一个呢 ，For 哎，程式不多哎，你看两行一行五行搞定，怎么写呢？一样呢 ，For I 哦，我再写一次 ，For I 等于什么呢？第二列到最下面一列，这个应该没问题啦，上面抠下来也可以哈。关键的地方在这里 ，If 什么呢？哎，排名在哪一栏？在一栏，所以 sales 的 I 列的一栏有没有？它如果怎么样呢？小于等于7的话，空一格 then enter 两下，打一个 end if， 意思就是说这个中间这边按个 tab， 如果这个条件为 true 的时候，做这件事，什么事呢？帮我把它同一列的 A 栏的底色变成黄色，哎，底色变黄色还记得吧？好像我记得我们在第二个单元里面就讲到了，底色特别重要，哪一个底色？先不用刮胡，我先 sales 底色还记得吧？叫 intro color，i intro 啊，这个可能要很熟哦 ，intro 点 color 就颜色，好，然后呢等于什么呢 ？RGB 刮胡，黄色是红色多少？哎，对，不错哎，我回去真的有练习啊，有记哈，哎，真的不错哦。黄色啊，最后记得哦的同一列的 A 栏，记得哦，就是这个是 E 栏对，你把这边改成 A 栏，程式写完了，好，可以就这样哦。那清除的话就是把它什么，全部又恢复成没有，这个前面讲过哈，所以全部恢复了 ，OK 哈，那我们来试一下，所以按一下它， 12 号、21号。27 28 33 34 39没了7个号码 OK、哦、所以下课的话附近不知道有没有投注站、哦、OK、哦、所以回去没有开玩笑的、哦、请跟他谁我是你是不是有中过奖那我就要退休了、哦、没有了开玩笑、哦、中过奖的话还是继续了、哦、就把它捐出去了、啊、当然是这么想理想、哦、理想、哦因为其实说真的，为什么都不太？其实我基本上我从来没有买过大乐透。为什么？我的论点很简单，就是我怕我哪一天中奖很麻烦。我不知道，就是我的理想跟现实我有冲突。因为我的理想是说我想要把它捐出去，但我的现实是我希望把它留下来，但我有冲突，所以后来算了，我都干脆不买哦。这我什么？这真的，这是我的想法哦。所以我到现在为止，我从来没有买过大乐透的原因就在这里。好、哦、啊，不过我知道很多人有买了，而且我甚至有听过有人把自己的薪水全部都拿去买那个大乐透，哦，不过我觉得倒也是有点过头了。OK 啊、哦，好，那不是重点，我们回头啊，清楚的话应该 OK 哦。那再来，不过哦，刚刚这样做哦，其实已经很好了，
可是有个问题啊，就像说你要把报表给你老板看的时候，老板只要看重点，他没有说你干嘛给我，你这样子我很麻烦欸，我要从头到尾看过，你最好怎么样，你干脆把这几个号码帮我搬到这边来，为什么就好了嘛，你就直接告诉我哪七个嘛，你还要这样，还要叫我在那边慢慢看吗？对不对齁？所以老板要看的就是最重要的东西啦。但问题来了，那为什么你不这样做？因为你可能专业度不够，你还没有，你不会写那个东西啦，对不对？很多人其实为什么会那么辛苦，永远老板要的你永远做不到，因为他要的是希望你是一只狮子，可是他却拿香蕉给你，结果你就变猴子了，是不是齁？因为我常常看到那个话里面大概都这样子，那没有办法啦。可是如果说你今天就是一个狮子，好，你就反正你狮子的事情做完之后，你有很多时间嘛 ，OK， 你就可以再做一些你想要的，或者说你也许这里不能够符合你的要求，也许你换个地方嘛。不过你要是狮子，你真的就可以变狮子了。但你如果不是狮子的话，人家即便给你哦一个位置，你也可能做不久，对，真的要两把刷子啊，否则的话啊，你真的也没有办法在那个位置做很久 ，OK 哈，好。那怎么做？所以我们要的哦，应该知道意思吧？如果那个这边的值啊，假如说小于等于7的话，我们并不是要把它格式化，而是希望把它搬到这边来。OK， 所以搬过来的七个号码，这要怎么做？要把它搬过来哦。那这个逻辑啊，就是这样。来，作为这一关，按下它，列出来了，清除这个。那这个程式齁，基本上呢我是拿这个程式拿来改的。上面如果你会写，下面你就会写了。OK， 啊这样的逻辑很简单哦，就是如果我今天可以填颜色，我不填颜色，我只是把那个填颜色动作把这个值转移到这边来复制哦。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就有个 sales， 这个叫 sales 的 I 列的 A 栏里面的值哦。我如果要把它复制一份到这边，可是问题这边是什么？哪一列？第二列嘛。可是问题它一直往下增加，所以我可以给它一个 K 的预设值等于0，等于2好了。然后如果每放一个过来，我就把它加 1， 它就会加1之后就变 K 等于 3，K 等于 4， 一直往下放哦。这样就 OK 了。好，大概知道我的意思吧。不过它写得出来了，如果你写得出来就简单了。以后的话，你就拿这个给老板看，老板就很开心哦。他怎么这么啊？你刚要他马上跟你要，你马上就丢给他，他要就给他，哦。不过他好像会觉得应该啊，变惯老板嘛，哦，还是慢慢给他好了。因为我遇过也是一样，我给他太快，他觉得说你真的做好了吗？不可能，然后去重做。好，那我要再拖个几天之后再给他，然后他觉得哎，好像还是快了一点，哦，我就慢慢调整他要的那个步，然后就。那，啊，我开心啊，我也就混好几天了。哦 ，OK， 好，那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，请各位先试一下，把刚刚先把那个前四个先做出来，再做后面这两个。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。啊，程式其实并不多啦，哦，就是一个回圈，顶多是加逻辑判断。啊，如果丢公式，连逻辑判断都没有。啊，所以基本上哦，我的程式撰写哦，我大概就会有固定的一套逻辑。第一个一定有回圈，啊，那其实很多地方都可以改出来，像待会的那个前七名哦，也可以是从那个格式化颜色把它改过来，就可以达到我们要的前七名这个效果。OK， 啊，试一下啦。最好当然，如果你可以自己写得出来，啊，记得哦，回去一定要从头到尾自己写过一遍哦。因为像这种东西哦，绝对都不能混的啦，不然的话，以后你工作上哦，你很多东西还是写不出来。OK， 试一下哦。